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它说一减 i 哈是这个方程式的一个根啊，那么 a 是多少？那怎么算？因为它是它的根嘛，你就把一把 x 哈，把一减 i 呢带进去，带进去的话就可以求出 a 啊。那为了方便哈，我们先把它整理一下，我把这个移过去，哦，就是说这 a 哈等于多少呢？我就把3减 i 哈，把它移过去，变成是 i 哈减3了。啊，把这个移过去，减掉 x 平方，然后再把 x 呢除过去 ，x， 所以这个是等于 x 分之多少呢 ？i 减3，啊，再减掉 x， 然后我再把 x 哈带1减 i， 所以这个等于多少呢？一减 i 二分之 i 减3嘛，啊，减掉多少呢？减掉一减 i。好，那我把这有理化，我上下哈乘以这个一加 i， 好，上下乘一加 i， 那这乘一加 i 的话呢，是等于多少哈？一减 i 乘以这个一加 i 嘛，那这 a 平方减 b 平方嘛。所以是一的平方减掉呢 i 的平方，那 i 的平方是负一啊，所以一减掉负一就是2了，这是2。然后呢上面哈就是 i 减3嘛，啊乘以多少呢？一加 i。那这展开来以后的话哈，我们先看这个常数，常数就负3嘛，啊加上 i 平方就等于。减一啊，就负3哈，减一，就负4嘛。然后看这个 i 的交叉项，这一个 i， 这负3个 i， 所以是负2个 i。那所以这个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就等于哈，除以2，所以是负2哈，减 i 啊。那负2减 i 哈，再减掉呢一减 i， 那负2。减一就负3嘛，那负 i 就负得正嘛，负 i 加 i 就0，所以答案是负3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要选 A。